我跟你说那个嘛，可惜没如果林俊杰的。啥？对，可惜没如果林俊杰的。对吗？来，快把手机打开，找歌单。我也没听过。蝴蝶的这个好高是吧，高前面怎么唱，假如把分得起的错能错的都错过，应该还来得及去悔过。我找不到调，我也找不到，我不知道这个安静会唱吗？安静，哎，安静可以，安静年纪大了，年纪大了，年纪大了，把这个喇叭再把这个喇叭往这边挪一点。睡着的大提琴，安静的久久的我，我想你依旧显得非常明白，我走我也知道你没有想不得我。你说你也会难过，我不相信，忍着你欠的我也只是曾经，希望那是真的离我还要近，我才会逼自己离开。你要我说多难堪，我根本不想分开，为什么我连分开都迁就着你，我更有着用天分耗尽的每着模块，我会学着放弃你，是因为我太爱你。还有什么重要的？我也就这样了，我也就这样了。哥，你会弹周杰伦吗？你弹周杰伦没有？他会，不是他刚会。那个英俊哥刚弹了一个那个《爱在西元前》，爱在西元前。对对对，跟弹周杰伦。你还记得这个歌词吧？哪个？爱在西元前。古巴比伦王奔波拉奔波拉比巴比，刻在夜色的誓言，距离三千七百多里。你在树丛间凝视被吻的誓言。我就在房间间欣赏你那张我深爱的脸，即使是眼中这一瞬间是谁的从前，只会在人潮中你是属于我的那画面，经过岁月变深深的为你深知你誓言，思念成一个彼此合伴的谎言，等不完的名字剩下难解的语言，传说就像好永垂不朽的誓言，我给你的爱写在西元前，什么赞美索布拉米亚平原，这世界是几秒钟的发现，你的笑自己依然清晰可见，我给你的爱写在西元前，什么赞美索布拉米亚平原，这字迹文字的闪亮永远，那一幅画千年的誓言，一切又重演。酷，酷，哎呀，来看你们来了，哇，给你们拿的甜品，哎、哇，真的。我们要过来给你们唱歌 ，Let's have some fun。喂。哇，好紧张啊！这什么歌？可惜没如果林俊杰的。假如把犯得起的错，能错的都错过，应该还来得及去悔过。假如没把一切说破，那一场小风波，将一笑带过，在感情面前。讲什么自我，要得过且过。
可惜没如果。林俊杰真的不是人，林俊杰真的不是人，是神了。他歌太难唱了，唱太好了。我来和两只蝴蝶祭天。来，我无敌。我来，我这首歌我无敌，这首歌我无敌，这首歌我无敌。他可以。两只蝴蝶。Two butterflies。他唱两只蝴蝶是吗？行了，我跟你讲，就这两只蝴蝶。我这两只蝴蝶开玩笑。你坐这儿。可以，好，坐下吧。我就坐这儿。请我们客栈为大家请来的第二位。谢谢。要新情款啊！啊，叫个新情款。可以。涨价了吗？我说你们得收门票了，你知道吗？演唱会。来吧。亲爱的。要很高啊。亲爱的。OK， 好。别叫，安静一下啊！亲爱的，你慢慢飞，小心前面带刺的玫瑰。亲爱的，来跳个舞，爱的春天不会有天黑。亲爱的，你张张嘴，风中花香会让你沉醉。亲爱的，来跳个舞，爱的春天不会有天黑。我和你缠缠绵绵翩翩飞，飞越这红尘永相随。等到秋风起，相约落成对，不辜负我的柔情，你的美。我和你缠缠绵绵翩翩飞，飞越这红尘永相随，追逐你一生，爱恋我千回，不辜负我的柔情也无悔。爱恋我千回，不辜负我的柔情，你的美。有钱的捧个钱场，没钱的捧个人场。2002年的第一场雪，够了吧？第一句，我想一想。有点高了，我这里吧。有点低，我这里。2002年的第一场，重来，要慢哈，要慢啊，慢 ，slow， 深情。三，走。2002年的第一场雪，比以往来的要，比以往时候来的更晚一些。停靠在八楼的二路汽车，来到了飘落的最后一片花叶。2002年的第一场雪，突然没有那个年纪，没有代沟。我觉得这首歌火的时候，已经回到第一句。不会，我也不太会这个。糊了吗？那个。简单点。是这样。还那个呢，就是。说话的方式简单点。已经有情绪请省略，又不是个演员，别收集那些情节。没意见，我只想看看你怎么远过的
太表面，三秒不掉演员，观众依然能看见。该配合你演出的我也视而不见，别逼一个最爱你的人即兴表演。什么时候我们开始收起了底线？距离时代的改变，看那些拙劣的表演。可你自己那么爱我，干嘛演出细节？其实台下的观众就我一个，其实感情付出你也不舍，每一眼都真心哭不出了，还计较着谁的太高了。其实说能离开的也不见得，其实感情最怕的就是挫折，语言都装腔戏越哭不出了，是否还值得？该和你演出的我也视而不见，在一个最爱你的人即兴表演。什么时候我们开始收起了底线，顺着别人的改变，场面就是爱情的可怜。腿一下完全垮掉。哎，上次唱是那个什么？哎，我会那个，意外。意外我还不太会唱。那个呢？刚刚那个我是记住了，意外没管。方言几里也可以，方言几里。还有那个什么？再给你们弹一首，我估计现在肉可能就要糊了。